2022年 TGA 年度游戏大赏在上周已经隆重的落幕。有那么一支游戏，虽然觉得它是真的比较难登上 TGA 这种殿堂，可是对我们这些玩家来说，依然是一款不可多得的游戏。《神之天平》（Astelibra Revision） 这是一款横向的角色扮演游戏，从2022年10月13号发售至今2个月，已经拿下了超过6000篇的97%压倒性好评。游戏的评价数量、好评率在这个区域里面是非常难能可贵的成绩，尤其传说中作者做这款游戏前后也耗时了14年。游戏到底为什么会有那么高的评价？这款《神之天平》神又神在哪边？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吧。哎哎呀哎，等一下，是可以播的吗？这是免费可以看的吗 ？Hello， 你好，我是莱斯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买了啦，这一款如果你本来就有想要买，但是还在考虑的话。买了啦，不要考虑了，这款猛的。如果你有常在玩横向游戏，也有在注意评价的话，应该不难发现，这种成绩啊，真的是很难能可贵。给个数据参考，大名鼎鼎的恶魔城之父五十岚少司领军的血咒之城暗夜仪式，还是由代理死亡搁浅的505 Games 协助发行。它的评价数量啊，是约23500篇，在横向卷轴的角色扮演领域中哦，这样的数字算是顶天了。那虽然神之天平的发行商 Whisper Games 也不弱就是了，有机会再好好介绍这间发行商的经典作品。总之，由此可见，神之天平的这款独立游戏，在没有什么行销资源、没有什么制作预算的前提之下，真的是很猛了。作为一个横向卷轴的角色扮演游戏，最直观会影响到体验的，不外乎是剧情、世界观、角色成长系统、地图设计、美术风格以及操作手感、打击感等要素。神之天平在各项的表现都几乎是水准以上，当然这个水准以上也是我说的，也是有些人对于角色成长、打击感跟剧情颇有维持。再难吃的菜也会有人热爱，再好吃的菜也会有人觉得烂，这个部分就见仁见智哦，大家都有自己喜欢的口味。不过 Steam 上面给负评的人也蛮多，都是给长篇的评论，并不是随随便便讲个烂就完事了。那这款游戏我有在观众协助的前提下，总时长是60个小时左右。撇除了一个选项选错，想要完美的我重打了3个小时以外，我觉得有看攻略，最快大概也是要50个钟头才能够打完。那要聊到为什么会这么大力推荐这款游戏，多少还是会讲到一点点剧情，也会讲到系统的惊喜，也会破坏到一点体验感。但是如果需要这样破坏才能够引起你的兴趣，我觉得也算是值了。你扮演的是一个小男孩，自小因为有魔物的入侵，和你的青梅竹马的女伴走散。醒来的时候已经在荒郊野外，只有一只会说话的乌鸦陪伴。痛苦的你啊，寂寞不堪，想要走出这个世外桃源，找寻小女孩。于是你就往一个方向直直走，希望可以走到有人的地方。这一走就是8年，小男孩都长大了，才见到除了自己以外的第一个人类，还红发的。那准备结伴同行之前，依照惯例要先过个夜。没想到一早起床之后，红头发的人睡醒就不见了。昨天聊到已经杳无人烟的城镇，其实还在。莫非红发男有什么企图？那在进入城镇之后，发现啊，这座城镇因为附近的洞穴，谣传有一个神器阿斯特莱亚的天平，使得附近开始有大量的人潮涌入，城镇也变得稍微繁荣了起来。阿斯特莱亚是希腊神话中的正义的女神，手持了一个天平，传说中是时序女神的姐妹，自己后来成为天上的处女座，而手上的天平则是12星座里面的天秤座。总之，你就是完成了一些事情，解救了一个少女，最终发现你完成的这些事情其实早已经完成了。这个城镇也在很久以前就已经变成了废墟，你又再次的见到了红发少年，才意识到哦，原来一开始红发少年跟你说城镇变成了废墟，并不是唬烂你的。你看到的那个城镇，其实是因为你经过了一次穿越。我知道我讲的应该是有点无聊，但是开场也是稍微闷了一点，留下的悬念也不多，大概可以猜得出来，这是一部跟时间、命运有关系的故事。我前面讲的大概是30到60分钟左右的故事，而这整个故事的剧情有8+1章，总共9章。前面这段故事我有点忘了，好像就算是个序章而已。那虽然故事的主体调性和一般的 JRPG 类似，你会在一路上收集到很多的同伴，彼此相知相惜，可能会碰到一些事情导致彼此分开，最终大伙齐心啊，每一个人都出一点力来干掉大魔王的王道剧情。不过中间的旅途啊和各种故事都蛮有意思，主角所有的对话都会被省略，并不是说他不讲话，只是他讲的内容制作人没有把他给写出来，我们还是可以从其他人的对话和反应猜测主角讲话大概的方向。这种方式我觉得其实蛮不错的，甚至感觉主角虽然没有真的把话讲出来，可是因为他还是有讲话，你会自己去想象他大概讲了些什么，所以代入感可能会稍微更强一点。
那游戏虽然是偏向单线剧情而非开放世界的玩法，也没有什么支线任务去拖你的时间，不过因为剧情内容量十分的饱满，会有种剧情相当紧凑的感觉。而且除了剧情以外，我觉得它的角色成长系统做得蛮好。系统部分是标准的横向动作角色扮演的玩法，每次和怪物交战结束之后，你可以获得装备经验值、角色经验值、怪物掉落和力量晶体的四种资源。角色经验值蛮简单的，每次升级都会拿到点数，可以从体力、攻击、防御、魔力、敏捷、幸运、适性去做增减。每一项的数值应该是不能够高于等级三级哦，有的人说是五级。总之，超过之后的数值会被浪费掉。这一个是可以在每一次的升级或是休息区时做调整，不用怕点错。力量晶体则是天赋资源可以弄的东西，每种怪物会掉不一样颜色的晶体，用来开你超复杂的天赋图板，也不用怕点错哦，点就对了。在这边除了可以提高攻击力、体力那些基本属性以外，也可以获得一些跟角色成长有关的能力，还有像是技能的开放、特殊限定武器之类，也可以从这边开。那装备经验值是一个比较特别的系统，每把武器、每张盾牌、每件盔甲都有自己的经验值条，精通之后会获得一个特殊的能力或是一个加龙水晶。那这个加龙水晶算是一个比较大的能力系统，例如说你一开始拿树枝当武器，树枝在经验值升满之后，你会学会一个叫刀匠的能力。在装备上刀匠之后，你的装备不论是武器、防具的经验值都会升级的比较快，装备刀匠就会需要七个水晶的空位。有的装备精通之后会提供能力，有的装备则是会提供水晶格数。由于游戏的武器防具数量算是蛮多的，不论是提供能力还是提供水晶的格数都超级有用，而且练武器并不算难练，顺顺打都可以练到超级高，只要稍微浓一下下就可以把全部的装备都给浓满。就我知道有在玩的观众都有把全部的装备给浓满，尤其你们看全部的能力一页有12种可以装，总共有8页。你要浓怪的时候，要刷素材，要刷等级，或是要打王的时候，又或是你拿不同种的武器，拿远程法杖啊，拿快手拳套的时候，完全可以依照你的战斗风格喜好去做不同的搭配。那由于武器装备很重要，你势必会想要收集全部的装备。首先，商店里面啊，几乎所有的武器和装备，除了要钱以外，都还会要该章节的怪物素材。素材老实说并不难打，但是偶尔会有缺漏。那作者也有稍微用怪物的分布来控制你取得的进度，同时也有控制一下你练武器的速度。我觉得控制的还不错，也不知道是运气好刚好，还是真的有花心思在控制。那另外，小怪会有机会掉落宝箱，宝箱里面会有一些合成制作的素材，每一个章节还会有5种特殊的装备图纸。我是有特别去浓，我每一个章节的装备都浓满，但是认真说，刷图纸的时间也要不了你多久，甚至运气好的话是顺顺打剧情就会拿满的那一种，刷起来不难受。这些能力像是第一页就是偏向系统方便型的，例如说会自动吸钱、吸力量结晶、吸道具、开启跑步功能、看破敌人的属性数值那一些，这些多半安装都只要消耗一两个加龙水晶。那有的偏伤害，有的偏防护，有的重属性，大家电动玩久了，游戏开了你就会玩了，也不用做太多的说明。这个部分我觉得做的算是蛮有趣，你通常没有办法把你想要的能力都给装完，会需要点取舍。像是有时候我打王啊，会为了要安装某些强力的技能，把一些资讯显示自动吸饱给先关掉，多腾一点水晶空间出来。又或是如果你的装备已经精通，有个盾牌精通之后，会学会让你拿双手武器也能够拿盾的能力。可是因为加龙水晶的格子很吃紧，我就干脆直接装着这个盾，就可以免花水晶拿双手武器持盾，所以也是有一些配装的概念在里面。那这边时间也差不多了，还有两个系统介绍一下，讲完就下课，同学们忍耐一下。技能系统取得通常是从成长的星盘拿到，一共有火、水、土、风、光、暗6种属性，跟手游一样。那每一种属性又有5种不同的技能可以安装，但是每一种属性一次只能使用一种。那释放的方式很简单哦，手把的话按 Y 之后输入指令后放开就好。像是火系就是 Y 加上，水系 Y 加下，土系是 Y 加前下或是下前，风系是 Y 加上前或是前下，暗系是前后或是后前，光系是下上或是上下。一开始可能会有点不适应哦，但是我也是听说的啦，我适应的很快，真的，我适应的很快。老师没有在开黄腔哦，同学不要去红色校长那边投诉老师，老师每天准备课纲，准备的很久，很辛苦。这一种影片如果都要被黄哦，我真的会很哀伤。总之，技能也有自己的熟练度哦，但是也算是好练。练满之后，技能的等级会提升哦，每一种只要练一次，精通就好，也还算是佛。
那另外一个系统是天平系统，你可以把道具放在天平上面来强化你的某些能力，例如有些武器很重，你挥舞的速度会很慢哦，尤其是双手重武，敏捷可能也会受到等级的限制，点不高，你就可以放一些带有减重效果的道具到天平上，维持天平两侧的平衡，也算是蛮别出心裁的装备系统。尤其游戏里面可以打到一些素材，素材可以做甜点，这些甜点放到天平上，效果都还蛮不错的。甚至有一些隐藏的道具、任务道具的残料都可以放到上面去。整体来说，我觉得它的成长系统虽然做的蛮多，可是一来练起来不会有很负担的感觉，二来我觉得他们的战斗打起来算是爽快，用一个奇妙的定格和优秀的音效来制作出打击的爽快感。有喜欢的人就会很喜欢，不喜欢的人就会觉得平板卡顿，这个就很看个人。在观众跟我反映实况卡顿之前，我甚至不知道有人会觉得很烦躁，这可能是在购买前要注意的一个点。我是觉得从看评价内容和数量来看，实际玩起来的感觉跟用看的应该是会有一定程度的落差，而且整个成长系统有做到环环相扣，对角色扮演的游戏制作来说，也有许多的密道、隐藏起来的宝箱等，让你可以取得装备、素材、世界观的补充以及加龙水晶等等，给予的探索奖励、探索的成就感也蛮充足。攻略建议的话，我觉得可以通通不要看攻略玩，但是有想要一次直接打到完美剧情，遇到有选项的时候可以稍微找一下选哪种会比较好。我自己是这样，平常不看攻略，剧情选项的时候就用问的。然后因为游戏啊其实有藏蛮多小细节在里面，或是一些装备，我觉得要不看攻略全部自己找会需要花很多的时间，就看你自己。在一款用了大量免费的美术素材、音乐素材，看起来有点复古的 2D 横向动作游戏，可以在短时间内拿到如此高且大量的评价，起来有志。游戏在第九章之后，也就是最后一章，还会有很大量的新系统出现哦，这也是令人感到很惊艳的大胆设计。游戏原价只要378，东特又快要到了。如果你是本来就有在玩横向游戏的人，我觉得这款是非常值得你注意的一款游戏，我强烈推荐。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一边，我是莱斯，谢谢你看到最后，大家拜拜。哇，我这样子触碰你身体，你就一直流出金币耶。